电上一找那个越小越好，有没？你要磨东西还是啥呀？要磨牙。啊？大家早上好，6点20开门卖货。镊子？掐眉毛的镊子呗？有。对，啥都有。对，这边。多少钱这个？这个小镊子4块。他起的早就好。 6点半我就来了。有时候早来5点半左右。可以早晚上。哎，对。好嘞，慢走啊。多宽的？分色多宽的？50的啊。以后等到钱了都超多费劲了。15，少那儿去。砂纸啊，120、240、360、120几个？5个，好嘞。120。又忘了20。8家了，18家了，开半圈，上98了，光辉了呢。行，慢走大哥啊。你好，需要什么？多大的？来看一眼吧。这个1.15米乘1.5米的，这样的。火剪给我拿了。火剪呐？有5块和6块的2种。有9元米那个。那就拿6块去，那个浓度高一点。3块啊，好嘞，慢走啊。一捆50个啊，您扫这个就行，扫这个。慢走大哥，走。淋浴喷头啊，这样式的，这是20的，这样30的，那样的一个15的。还有这是40的，我就拿这个。哪个？这个啊，好的。上电钻上的那个3轮啊，往电上一找那个越小越好，有没？你要磨东西还是啥呀？要磨牙。啊？就是手电钻上，你就上一个小磨片呗，模具呗，是不？然后上面尖一点、小一点的呗。有。看就这玩意儿吧，哎，对，是吧？对。啊，哎，太好了。这还有这样式的，越小，这是尖儿的呗。这尖儿的小一点，没了是吧？好了。分析生款18元。这放这里了啊！哎，好嘞，慢走大哥啊。需要啥？拿2个6分的这种的直接跟我走。直接跟馒头吧？直接几个？一样拿俩。一样拿俩呗。好嘞。馒头，直接。好嘞。那个石肚有没有？炖变的石肚像胶皮的那个吗？有。那拿一个。好嘞。那个水箱底下那下水的管大麦子。也是炖变呐。炖变呐。水箱炖变水箱下边那个管呗。有。也有。有。这样式是不？对。是不这个？然后加个这个石肚。对不？别的还有没？别的。哎，大哥，要。别的不需要啊。这俩14中。行，好嘞，微信呢？微信。那扫那边就行。滚刷多宽的？这样式呗，4块的最便宜的，几个？1个，好的。就这个是不？好，这一个差不多是，不需要那啥。黄的，我得看一眼，应该有，我看看啊。对头，这色儿行不？行不？这上面没事儿，这上面一刮就掉了啊。俩呀？俩给15行吗？啊，它是你直径越大，它越亮。就是最好是你比如说直径允许的情况下拿大的呗。这23，这28，然后这个票留着。1年之内这灯要是坏了，拿着票过来，我再给你换一个新的，然后重新给你算，再重新1年。啊，好吧，哎，慢走啊。有角码吗？角码有，这样的是不？角码。对，我能焊住就行，就这啊，这能焊住。几个？来10个就行。5毛1个。
对儿。然后鱼翅要白的呗？对，白的。是不？好嘞。098217。微信收慢走啊款17元。那是搞个头吗？镐头啊，有牛筋镐还是啥呀？就像这样式的。多少钱这个？这是9块。这个多少钱这个？这是我家9块。这个多少钱10块啊。 10块，干他妈15。啊都不贴。啊。边都不贴，什么玩意儿？我万一人家材质好，对不？那个就手电钻教你秧那玩意儿那个。有。那个秧来，大哥上这儿来。这样式的。啊，对对对，对不？啊。多少钱8块。叫什么？哎呀，要两把刷漆没有刷？刷漆的刷子啊，有多宽？4寸，那4寸了。2把刷子7块。哎，好嘞，慢走大哥啊。哎，慢走啊。要2管玻璃胶，玻璃胶啊，什么颜色啊？瓷白还是透明？那个透明的白色的，好，透明的那个几块钱那个，透明的呗。对对，好嘞。俩是吧？对。好嘞。22，好嘞，正好啊。哎，纱布多宽？高是2米，宽是1米。 2米留鱼缝没？留了。1米的啊，那就拿2米就行呗。对，1米的纱布2米，你要扫那边就行。4块。哎，好嘞，慢走啊。4元。 8点50，跟员工交接完毕，休息休息，明天见。